凝视不同动物的眼睛，你会看到一些形状奇特的瞳孔。但是这是为什么呢？原来，瞳孔的形状可以有力地说明动物在其生态系统中扮演的角色。瞳孔标记虹膜中的空心开口，虹膜是眼睛的色素沉着肌肉带，它们是让光线进入眼睛的舷窗，然后它撞击视网膜并激活光敏细胞，使视觉活动起来。瞳孔是黑色的，因为进入瞳孔的大部分光线被吸收了，它们的大小会随着亮度而变化，以及某些药物、情绪和精神状态的改变而变化，但它们的基本形态在物种之间差别很大。举个例子，家猫是黄昏猎手，瞳孔垂直拉长，在黑暗中，这些结构急剧扩张，吸收可用的光线。天亮时，它们会缩成狭缝。事实上，猫的瞳孔非常灵活，它们的瞳孔最大面积是最小面积的135倍，而我们的瞳孔只能缩小或扩大15倍。由于瞳孔的狭缝吸收光线的方式，它形成了尖锐的垂直轮廓。当猫的大脑处理每只眼睛带来的视觉信息时，它们之间微小但尖锐的差异能帮助猫判断目标的精确距离。事实上，许多其他的伏击猎者也有垂直伸长的瞳孔，但主要是眼睛离地面更近的那些。这可能是因为这些瞳孔在较短的距离上感知物体特别有用，而这些动物一般近距离捕猎。从许多放牧和吃嫩叶的动物的横向拉长瞳孔来看，世界会看起来非常不同，比如山羊。这些位于头部两侧的瞳孔让水平的光进入，使山羊具有近360度的视野，并提供清晰的水平图像。这能帮助山羊探测到地平线上的任何干扰，提醒他们注意潜在的捕食者，同时还能让他们在逃跑时看到前方，并探测到障碍物。事实上，山羊总是让他们的瞳孔与地平线保持一致，眼球在眼窝里转动，在他们上下移动头部的时候。与此同时，夜间活动的壁虎在较高的光照条件下，瞳孔会收缩成布满针孔的狭缝，每个针孔将一个单独的清晰图像投射到壁虎视网膜上。科学家们认为，比较这些不同的输入信息，可能有助于壁虎无需移动就能判断距离。虽然它们可能愚弄了你，但螳螂和其他昆虫以及甲壳类动物都有伪瞳孔。这些不光是光学结构，而是观察者体验到的视错觉。螳螂的复眼由数千个感光单元组成。当它们瞄准你的时候，它们看起来是黑色的，因为它们吸入了入射光的大部分波长，但没有实际的开口。那么，为什么我们的瞳孔是圆的呢？细长的瞳孔有助于提高动物视觉的某些维度，但科学家们认为，对于像我们这样瞳孔呈圆形的动物来说，这是一个较低的优先级。我们看到的不是极端聚焦的场景中的一些元素，而是一个相对细节更大的画面，这使得更一般的观察技能成为可能。这可能对寻找食物的觅食者、捕猎者注视和追逐猎物，以及社会性动物识别其他面孔特别有帮助。当我们观察不同的瞳孔时，规律就会浮现出来，但也有例外。例如，帕拉斯猫和猫鼬都是小型伏击捕食者，但帕拉斯猫有圆形的瞳孔，猫鼬有山羊般的瞳孔。我们只探索了几种瞳孔形状，其他动物有新月形或心形瞳孔，或许墨鱼的最奇特。它们的瞳孔在黑暗中是圆形的，但在光线下是 W 形的。那么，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我们应该都想知道吧。 TED-Ed 致力于用尽可能多的语言向尽可能多的人提供免费的高质量教育内容，通过向 Patreon 捐款来支持我们的非盈利使命。不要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